现在是早上的6点半，看一下，这太阳都升得老高了，太阳都晒屁股了，这几个娃还在睡。吃什么早餐吧？随便啊，没有随便吃哦。又来给孩子安排早餐了，新的一天从做早餐开始。打2个鸡蛋，准备煎鸡蛋饼，里面加点盐，给它搅拌搅拌，再把这个切好的胡萝卜丁和葱花放到里面，加一点点面粉在里面。先煎2个鸡蛋，今天的早餐简单吃，煎鸡蛋、鸡蛋饼、牛奶。快吃啊！鸡蛋，一个人吃个鸡蛋啊。这个就让你吃，可以了。对于你的一切，我无法抵抗，对未来不停止想象，我会继续到场。他的书。老师在办公室休息，老师也在办公室休息。老师在办公室休息，你们去的时候老师干嘛？你们在干嘛？是啊，跟老师每次都是。你们当老师有几个学生呢？有4个学生。最小的是这个当学生，你们3个哪个是校长？他是校长。哪个是老师？我。还有呢？他也是。2个老师，1个校长，然后4个学生。3个老师教4个学生。学校也是3个。你学校也是3个老师，3个老师教多少学生呢？你班上多少学生呢？好像33个。对啊，3个老师教33个，你们3个老师教这4个学生，太少了吧？好，继续上课，继续上课。你走，快点走，别打扰我们上课。好的，好的。学了一个新的套垃圾处理方法。上次说这个圈圈会用脏，今天教一下。这样子套的是不是圈圈就不会脏了？依依呀，等会收拾东西回去吧。不。那姐姐等下上补习班，先去你那里玩一会，等下再过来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过去你那边。还有一些衣服。啊？不是说没衣服，他说你还得回来的。我说等会姐姐去上补习班，然后我们去你那边玩1个小时，等姐姐放学了之后再回来，好吧？好不好？要是这样，就是没关系，回来再玩，等一会玩。现在准备送我大女儿去上补习班，顺便把一姐送回去。走，出发！不用打结，直接提着就行了，直接把提着就行了，不用打结，提起来。好的，走，出发，送一姐回家。一回去吧。你说我只是回去玩一下，等会还要过来的，是不是啊？好，把防晒衣穿好哈。走。好了。这太阳大了，出门真需要勇气啊！全副武装出门了，大热天的，
我是不得不出门了，真不想出门，还是待在家里空调房舒服。上车啦！来啦！补习班上完了，回家啦。今天下午，我妹夫把上好牌照的电动车给我骑过来了。星期六、星期天叫爸爸带你玩啊。